台湾的艺术水阁好，国情解说两句含你做参考。解文说义。讲到研究台湾话，咱就定定会想起过去。我会记得我细汉时，一摆阮老爸老母带我倒转去到故乡，哇，一个入庄尔规庄的人，踮咧探头探耳啦。到底是咧看啥？我才问隔壁一个伯啊，讲哪会恁安尼，大家都探头探耳。讲到这，我甲你答一下。即句成语，台语的成语讲探头探耳，甲华语拄啊差一字，因为华语讲啥？讲探头探脑，无毋对，是脑，毋是耳。但是台语改一字，变做讲你这边探是头壳，迄边探是耳啊。只有看到你的耳啊，遐有看到伊的头壳，安尼大家一直咧想讲做探头探耳。改这字改了嘛真活，结果这个伯啊假应，讲煞毋知影吼，咱庄的一个路麻啦。官份今日倒转来啦，伊较早就真歹行，但咱四周围这10几庄啦，欢行直当。哦，讲到即句欢行直当，原来甲华语的成语差一字呢，无毋对。华语的成语讲做横冲直撞，本来冲，台语改做行，欢行甲直当，你讲国情啊？啊，尾字即字敢毋是讲做浪？来，我甲你报告一下，即字无浪的音哦，即字台语2音尔，你认真甲看，即字形声字。挑手边，搁一个移动的动，头一音，咱讲球经内底动球，就是读动球的动哦。第二音白话音，欢行直当，行来行去，就是这个当，这个当就是动的白话音，所以绝对无写别字，无写一当两当的当，若写迄个意思就走去啊。正讲路麻歹行，欢行直当，啊，这个白啊，佫讲吼，虽然官份转来，伊即摆也毋改啦。那继续安尼欺压良民啦，早晚自作自端，一定会食着惊啦。哦，这个阿伯安尼讲，我就搁想到自作自端，这原来甲华语的成语改一字，华语的成语讲自作自受，无毋对哦。毋过这两句话意思有相差。照国情甲研究起来，自作自受就是咱咧讲的，讲先有先报，恶有恶果。已经得到恶果，讲做自作自受。啊，若自作自端啊袂，敢若表示讲即个人吼，都欢行直当，一意孤行。你叫伊行东天天啊，问伊要往西，伊家己想家己对，安尼叫做自作自端，啊袂得到恶果。所以台语成语改一字了后，意思又搁有相差。啊，这就正是华语的成语甲台语的成语对比，国情成语讲是我独家研究出来的体会啦。